姐姐们以后学会之后呢，每个包子就长这样子，好看吗？觉得好看喜欢的咱扣个666，好不好？觉得主播包的还行，我听懂了，教的确实是实打实的东西，我很认可，来扣个666，也给主播鼓励鼓励，行不行？蒸笼纸收到了，很好用，今天有吗？再买点。今天姐姐都这个点了，没有了。这个蒸笼纸呢，姐妹今天是工厂直发的，所以说我可能加不了单了，9块9 200张。今天工厂发货是发了500张，每人送了300张。后台把工厂链接直接再弹一下吧。好的。我把工厂链接弹出来，你们自己点进去买，能买就能发货，不能买就不能发货。因为这个纸呢是饭店酒店同款，品质超好，所以说它的回头客特别多。而且今天老朋友来回购的每个人都买了好几单，主要就是留着过年用啊，过年蒸包子、蒸馒头、蒸花卷、蒸粽子、蒸团子，用它蒸东西很好看，而且呢招待客人也好看，又干净又卫生，送的和买的一模一样，品质一样。所以说今天每个人都买了好几单，你们试试看，姐姐能抢到吧？能现场学吗？我们线下没有教学，姐姐线下没有招学员，没有时间教。你来直播间学呗，你看我直播间教的多详细啊，直播间又免费，你说多好。接口接不住的话呢，这个面没烂，接口的时候姐姐们面没烂，顺其自然的动作掐住，衔接到我们第一个下面，接口就接好了吧？接口接好没问题了，我们下面开始来收口。其实收口也省事儿，收口的时候记住这个口子大，这个口子不算太大，但是主要是它干净没有油。我教你们一个动作，这个动作2根手指交叉错开的动作来收口，食指在外，大拇指在里，边搓边提，这手就是一双巧手，对，熟能生巧嘛。蒸笼纸我也想要，蒸笼纸这个价格你看你家是哪里的？有些地方不能买，姐姐们是今天偏远省份9块9快递到不了你家的，估计就不发货了，因为他送的多，所以说比平时的话，有些省份可能有点限制了，你们自己再试试看。能付款的话，你只要收到货看一下是不是500张，蒸包子、蒸馒头、蒸花卷通用，直径9厘米，而且呢两面都能用，不分反正面，直接往上一放，带点纸放锅里蒸就行。你去试试，用它蒸东西可漂亮了，特别是过年招待个客人可漂亮可好看。因为这个蒸笼纸本来就是专门给饭店酒店用的，所以说呢它蒸的东西比较有卖相。包子蒸几分钟？包子你要是叫我说哈，蒸20分钟，大火蒸20分钟，焖个3、5分钟，不管是什么馅儿都能蒸熟。我下面把我刚刚那个姐姐说半圆的，刚刚那个想学半圆的小姐姐还在不在？就是一直在提醒我的，一直在提醒我的。如果在的话，现在我把这个半圆的给你教一教，好吧？就是月牙饺嘛。月牙饺呢，其实它简单一点，它比圆包的简单多了。一共是3个动作，你只要跟着我学3个动作，我觉得就能学会。拍到了是吧？素，哎，好嘞，行。来，再是吧？再的话来教一教这个月牙饺呢。你不要看我一直捏，你发现没？所有的东西它就那几个动作，哎，我都会跟你讲你怎么去学哪个地方。我蒸的包子死塌塌的，什么原因？面没发好，面没发好，要么是没发好蒸了蒸早了，要么是发过头了。你看你是什么原因导致的，姐姐？那接下来这个月牙饺呢，姐姐们看我的手，擀饺子皮儿动作教一下，好嘞。左手先托好咱2侧，指尖捏指尖，捏紧正中间。第一个动作，左手负责给右手送面；第二个动作，右手把面接住捏紧；第3个动作，大拇指往前走。3个动作，看到没？我们再来一遍，送面、掐面、走。其实前面2个动作都是一模一样的，和圆包子，唯一的就是最后一个，就是每捏好一个褶子之后呢，大拇指往前走，对吧？看着会，一包就飞。我上次买了，发的很好。凉水放下是凉水，你说是蒸东西是吧？蒸东西就是说，你要是凉水开火蒸的话也行，但是就是你的水开了，蒸汽就是你的那个锅冒大烟了，你再开始计算时间。水没有开，蒸汽没上来，那个时间不算就行，知道吧？来，
接下来你看你的褶子好看吗？